Hello everybody。这个听说核电站要被炸了，所以咱们对，所以咱们今天怎么办？吃火锅。吃火锅，涮羊肉，吃辣的吗？不辣的啊，吃不辣的啊。吃清汤锅。吃辣的。啊，你看我们这个核电站要爆炸之前就这么庆祝，一起吃的火锅啊，就看着窗外的世界末日，炸我们核电站啊。我昨天练习开车呀。啊，对，还特意买的卡布瑞欧的 baby girl。当然那里是的。来，你们俩苏打一下。Hello. Добрий день. Доброго вечора, мы из Украины. 对。就是这样的。今天问了我一个问题是，但是乌克兰的新闻上说什么？他们什么都没说，他们只说那个扎波罗热核电站爆炸了以后怎么办？比如说要吃一系列一些药。吃火锅。吃火锅是最好的方法。吃火锅，对，核电站爆炸了，吃火锅。然后呢，你不可能把它举起来。我喜欢这样的，这样的。我帮你举着。然后那个，一个星期内不能出门，所以你需要准备水，准备吃的东西。但是，他们说。核电站爆炸了以后，可能一个星期以后，咱们才知道这个信息，所以我怕这个一个星期内，这些所有的那个 radiation 怎么说？辐射会得到奥德萨。但是没事，我觉得带弟弟还去买一些火锅。我操！那个去当跟玩，咱有地下室倒是。但是玩 BDSM 是吧？如果咱们去当跟，那就一个星期内，咱们必须一直在当跟。那太刺激了。然后那个一个星期过去了，咱们我怀孕了。不，我不怀孕。对，没有。打仗的时候先不要怀孕。对。同意，因为我不想我的孩子知道什么是战争。大傻爱吃什么火锅？辣的不辣的，鸡肉羊肉什么的？辣的我已经吃过，都没事，但是以后我的屁屁爆炸了。笑什么？真的爆炸了。上边辣一下，下边还辣一下。我是 dragon 但是所以这次我想尝尝不辣的。这个你觉得周围的人对这个核电站恐慌吗？你看看，这说真的，你看那乌克兰语的那些 Telegram 的 channel， 他们就是我不是说我说了，他们那个没有什么紧张什么的，他们就说大家爆炸了以后怎么办？要那个做什么事情是这样？所以大家觉得也就都不关心，就我很关心。我也不关心。好吧。对。我的手疼了，你拿一下。我拿着。行，往前走着哈，一会儿就到这个吃火锅的地儿。到地方再说。今儿刚给那个丈母娘送走妈妈不在了。你知道弟弟说，那个扎波罗热核电站爆炸，要特别开心，因为他的考试就取消了。哎呀，心真大，真的。你说我们感觉就是这玩意儿要爆炸了，就又世界末日了。真的。我觉得俄罗斯人能够做袭击他，但他肯定不承认。比如说，这事儿就特别好玩。你看，你的爸爸、你的姥姥爷姥姥在俄罗斯占领的地区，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没说啊。就乌克兰这儿怕核电站，这事儿都特别奇怪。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大爆炸了以后，他们会骂乌克兰士兵是怎么做的这件事情？因为现在咱们收到了新的武器，有导弹什么的，所以他会说是因为他们用新的武器就做了这件坏事啊。就给那仨瓜俩枣了，我操！真的，他们这武器给的也不够反攻。我觉得现在咱们的反攻一般。都反攻了半年了。比如说你知道那个我的农村，比如说冬
士兵离我的农村很近，但是现在我都也收到了信息，乌克兰的士兵已经几乎走了，到了那个哈里科夫去别地儿去了。哈里科夫德州。这个反攻的速度可能跟咱们装修的速度差不多。哇，咱们结束了快！哎，咱们终于快结束了，对。啊，那照片反正就拍的不错，你拍都是竖着的，对吧？对。啊，那放不上来，不给他们看吧也。那其实挺好看啊，回头我发推特去吧啊，发一张推特上。然后那个 follow 我们的 Instagram、TikTok。是吧？是，然后看 Lisa 的播。哎，别闹！大 Lisa， 大苏茶，多香呀！这就走到了，哎，说话算话，吃火锅，迎接世界末日去了。辣椒油、蒜泥、葱花、芝麻酱、电磁炉、小舅子。Острый лик убираем. Вот это вот чесночок. 你看这一回生二回熟，自个儿和小料和的多熟练啊！这火锅终于上场了，这回不辣，弄的是鸡汤锅，省得大沙拉屁屁啊！大开心，特别因为不辣，一点都不辣，对。你看这个锅底下说这个鸡汤锅的还真有鸡啊，末日景象啊！唉，咱家买什么碘片什么的？碘片？就是那防核辐射的。我操！行吧，就是到时候真爆炸了，真死一下是吧？啊，对呀，没办法。好，吃火锅啊！你买了吗？我买个屁！我都语言不通，我怎么买啊？好，我买，因为我昨天发给你的链接，你说不是？我说那个吃的碘片啊，还没有啊，那个没有用，那 tester 没有用，那 tester 就告诉你，你快死了。谢谢。这老婆是哪儿学的这东北吃法？咔嚓全给扔锅里。那个不能放，那个是一片一片涮的啊。这儿有肚子，可以一片一片。你等那水开了。哇，好找刺激啊！找刺激。Короче, вот это лучше острый есть. 这肚子长这个样子，我还以为是百叶呢。да. 牛肚子也算是行吧。这玩意儿是在国内啊，一家人一边吃一边聊天的，知道吧？一般团聚啊，朋友，哎呦，怎么这肉来了？这是2份1份？2份。哦，挺好。一般团聚啊吃这个。非常好，我特别喜欢米饭。烫死我了！这个豆泡是老北京那豆泡的味儿。这回这鸡汤吃的怎么样？特别好吃，特别喜欢。是吧？哎，你把那肉端来，然后看多大一盘。这应该是1份200克，一盘是400克。哎，你拿那个羊肉端过来吃吧，就放这里。这个挺货真价实，400克啊！我说你待会儿再放，这没开锅。还行吗？好。我先放一半。看这媳妇儿。说的。吃了。都有。第一次吃肚子是吧？牛肚子。第二次。好吃吗？牛味。老公，你录什么？我吃了豆腐，那个肚子里吃。哦，好。来，打歪一下。来。咱都是让大家等一下。那就行，那尝了呀。我尝尝。末日吃播啊，外边这个要炸核电站，我们在这儿吃火锅。不能吃的。糊糊的。这全都放嘴里，咬不断这个。
我们вкусывается. 哎，对，放嘴里，喵喵喵喵喵喵喵。哎，对，喵喵喵。Просто чтобы... И жуешь. 咋的？Это 喵 вкусно. 喵喵喵，哭死呢！来，打外一踢，咬不断，直接放嘴里，喵喵喵喵喵。怎么吃流的姐姐背？ А куда можно? 我不想吃这个，可以忍着。哎呦，凑过来了，好吃吗？这边好吃，那个辣的，你觉得辣的好吃是吧？我觉得辣的更刺激。你知道正宗的这个辣的火锅啊，是源于中国四川。然后你这刚吃个牛肚子你就受不了了。你知道辣的火锅四川吃什么吗？猪脑子 brain Slovenia brain， 还有更刺激的那个鸭肠子知道吗？sheet pie。你就知道这是什么？猪脑子、鸭肠子，还有那个猪的喉咙、黄喉，真的，这个是四川麻辣火锅吃的东西。啊，你吃过吗？还行，我不太适应啊。他们四川吃火锅啊是不放牛羊肉的，我们北方吃火锅呢，基本上就涮羊肉，很少说涮牛肉或者涮那个猪肉的。知道。还有涮羊尾巴，那个羊尾巴知道吗？知道。像羊尾油。够可以了。对，这个是正宗的啊，特别刺激。有机会带你到中国吃一吃啊，猪脑子。但是在Chinatown咱们这边也那算个什么呀？毛鸡蛋啊，猪脑子，毛鸡蛋放到火锅里煮一煮，特别刺激。这挺重要，就这顿饭快吃完了。我跟你讲，你看那个，哎，这还有肉呢，哎呀！我跟你讲啊，就是这个盘子，你看，没有血水，干的，就没有血水，对吧？这就说明这个肉是对的，好的，没有加水。在好多饭店吃的不对的话，它那个往里边注水的话，里边都是血汤子。所以这个吃完了，你看俩盘子，刚那盘子收了，没有血汤。然后这肉呢是整片的，就有好多中国高科技啊，合成肉，这肉是能夹出一片一片的。对，所以这个肉是比较真啊，还行。好喝。我小时候涮羊肉就爱喝里边这汤，后来他们说不健康，但是其实我觉得这肉好，就没多大毛病。好喝，哎，对，好喝是关键，对。那他要不要来这儿？我说不上。Вкусно.哎，看我们这心多大！外边这个拉着警报啊，这个要炸着核电站啊，哎，咱这里边吃的火锅，就这么坦然面对世界末日啊！操！哎，他妈的，反正到时候你该炸死谁也跑不了，还他妈能让他委屈死吗？对吧？不理。怎么样？不亮？不，就是普通的汤一样。是吗？我觉得特别好喝。来吧。喂呢，老婆？一模一样，比在那个超市买的20个里边的。哦，你以为呢70个里边的一瓶水，放了吗？仨人吃完了这顿饭啊。1份牛肚，然后2份羊肉，2份牛肉，加起来这多少啊？1000克，对吧？200克1份，就是1公斤肉，3合人民币多少钱？400多，1900格里夫纳，不没到400，就是这样子的。但是我觉得如果4个人吃，那就4个5个人吃这个玩意儿也一样啊，就你吃的东西特别高级。对，但是这样的会便宜。你甭管便宜，都他妈世界末日了，明天都核电站就爆炸了，对吧？那个你现在感觉还害怕核电站爆炸什么的吗？我不害怕，我觉得咱们太浪费钱了。我操，吃吧，吃不穷啊，爱吃吧。家里可以做一模一样。他们说啊，在中国吃这个更贵。
家里你买呀，我找不着哪有卖的。你看吃的满头汗，多好。我没想到那么贵。你上次一样也是这么贵啊？真的吗？你以为呢？妈妈来那次不是1900。哦。啊，2000。啊，这个，好贵啊。好高级啊！好吃吧？真的，火锅是特别好吃。最重要的，里面没有猪脑子，是这些玩意儿。什么肠子？肠子。来，付钱。好，付钱。有我了呀。对呀。那个我想太黑了，看不见。我想。那个吃饱了吧？我像秋一样。开心吗？好开心。那就行呗，反正这都是，那个世界末日啊，对。末日不害怕。对，那待会儿啊，你看那天，我操，天上那飞着什么呀？那特别亮的那个。星星。那不是星星吧？是星星。哇！就那么一颗啊？陪你去看星星。哎，无所谓了，操，再飞他妈导弹什么的无所谓了。吃完火锅了嘛，是吧？对，吃完火锅以后，什么都不对，觉得心情不好就他妈再吃顿火锅啊，挺好，挺幸福的。这我在马其顿多少年我都没吃着这玩意儿了。就是贵啊，这就是贵，一般乌克兰人不来。我操，行了，你喝的时候你不看菜单？谁知道？哎呀，我以为那个无所谓，10块钱一瓶，30个零差不多。70格里夫纳就是合12块钱啊，是12吧？是14块钱啊。哎，你知道那杯茶，那杯茉莉花茶多少钱吗？100格里夫纳的，就那一小杯。啊，那咱家你不好好喝，啊，一壶茉莉花20块钱人民币，其实。那么骗钱，得了，哎呀，能吃的就不错了啊，知足。那个你知道那美国那个叔叔他们评论，说美国这个比这还贵，美国的比这贵4倍。行吧，这就是茶。哎，反正咱也不天天吃啊。你看我，就是一些茶叶，好不好吃？放在好吃吗？好吃，那就行了。下回咱在家做啊！哎呦，不好喝。哎呀，真是吃顿火锅啊，这心里真他妈敞亮多了啊！哎，就爱怎么着吧，真核电站炸了吧，谁他妈也跑不了，对吧？听天由命吧。反正呢，你活一天你就开心一天，真的是，你是不开心，想着让自己。哎，痛快的过这一天，对吧？因为明天该来的早晚得来，你害怕是没有用的，又没做什么亏心事儿啊，咱就只能这么宽慰自个儿。这会儿当地时间晚上9点了吧？啊，9点半了。得回家了。